上讲我们学习了 SD 内存的时钟信号点，下面我们测一下它的工作电压。插上 ATX 电源，接上电源线，将外表全置，直流25档，黑表笔接地。因为内存的4个时钟信号是由 ICS9248 经330提供的，所以红表笔测330这里就可以了。1.68伏，第二个1.68伏，第三个1.6768伏，第四个1.68伏。请大家记住 SD 内存的时钟信号点工作电压为 1.6、1.7 伏左右为正常。好，我们再自己制作它的时钟信号点。这里是70位移，42一个，79一个，125一个，163一个，标上标识 CLK。为了方便测量，还是两面都做4个测试点。好，我们再回过来看一下SOC的370的主要测试点。这里是70位，供电有 Vcore、VTT 2.5伏、VTT 1.5伏、VTT 1.0伏。复位信号 Reset 上2个，时钟信号也有2个 BCLK、PICCLK。PW Good 为 P 级信号 ，VID 0至 VID 4，以及 HA 测试点。CPU 功率电路我们已经掌握好了，下面我们来跑一下时钟电路。将外表全置分明档，找到 BCLK W37， 可以看到它连有一根信号线，我们沿着这根信号线走过来，到这里进了小孔，翻过来，看到线路被 CPU 座挡住了，我们再翻到背面。碰到这种情况，我们简单进行分析，为什么它这里绕过去了呢？我们知道它的目的地是时钟芯片，应该往这条路来走，但是前面被供电线拦住了，所以要绕路走。绕过来之后，应该在这个附近。到了这里，我们再沿着这条线走过来，走到底之后进了小孔，再翻过来看一下，对应这个小孔经过214上面的标识220 22的贴片电阻，连到 ICS9248的第44角，
我们再看 PIC12K， 也有一条信号线出来，到这里，从下面咬过去，再从这里调上来，也到了 ICS9248的下面，反过来看，到了这一个点，接到 RE12330的贴片电阻，大家注意看这里的一小段铜箔，说明它同时接到 RE13，再到 ICS9248的第47角，这是 CPU 的两个时钟信号来历。我们测一下它的工作电压，插上 ATX 电源，接上电源线，将2百悬置直流20伏档 A 标低，接地。先看笔斜了 K， 测220的，这里就可以了， 1.37 伏。再看 PIC12K， 测330的这里， 1.79 伏。请大家记住，SOC的370时钟信号点的工作电压在 1.1 至 1.7 伏为正常。好，我们画出这部分电路图，请大家打开 SDIM 电路图，我们将它另称为 ICS9248-99。这里备用。这里跟第7页的 SDIM 对应，中间经过了一个330的排组，我们利用这里布置过来。第42角对应36， 125对应35， 79对应41， 163对应40。这里定义为 SDIM， 表示内存时钟信号引脚。我们再看 CPU 时钟信号，打开370-2 pin circuit， 把这两个布置过来。
第44讲，经过220 TB 电阻到 BCLK 对应这个信号，第4页 CPU-H-CLK， 这里定义为 CPU-CLK。第47讲，经过340 TB 电阻到 PIC-CLK， 这个地方改成 PIC。PIC-CLK and CPU， 这里定义为 LA PIC， 这是 CPU SDRM 的时钟信号，请大家掌握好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学习几个要求：第一，画出 Socket370 的时钟线路，并画出电路图。2. 通过动手测量 Socket370 SDRM 的时钟信号点工作电压，判断其是否正常。